嘿，各位小英雄，你快低头看看，咦，为什么小松鼠的鼻子前面好像突然飞出了一大群我们看不见的小精灵啊？而且啊，这些小精灵还很调皮，跳进别人的杯子里，害大家都跟着变成红鼻子怪兽了耶。奇怪，明明就没有下雨啊，为什么小熊弟弟的脸上会感觉湿湿打打的呢？难道说空气中有一张我们看不见的隐形地毯，正在偷偷把小松鼠鼻子里的东西搬到每一个好朋友的身上吗？这位小英雄你好，欢迎回到魔王城来听故事，我是今天的故事妈妈。在故事开始之前，记得要订阅追踪我们的频道哦，还有开启小铃铛哦，这样啊，你才能一直听到最精彩的故事哟。好，那接下来就让我继续来告诉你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吧。小英雄，你可以先跟我一起伸出你的一根食指，轻轻的放在你的鼻孔前面，然后我们一起用力的吐一口气，像这样，呼。你有没有感觉到有一阵热热的风吹在你的手指上面呀？好，现在请你轻轻地闭上眼睛，我们要一起潜入这个故事，去看看这场看不见的喷嚏大危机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咯。都准备好了吗？我们要出发咯。在一个好美好美的彩色魔法森林里，有一间长得像大蘑菇一样的可爱屋子哦。今天早上的空气呀，凉凉的，还带着一点点湿润的泥土香，闻起来好舒服。而我们最喜欢的健康守护者菜菜怪兽，他正穿着他那件绣着红萝卜图案的小黄围裙，在院子里煮一锅热腾腾的玉米蔬菜汤。哇！空气里飘着一股甜甜的、暖烘烘的香味，闻得我的肚子都忍不住咕噜咕噜地叫了起来呢。这个时候，在大树下面，小熊弟弟和小兔妹妹正开心地玩着堆积木。突然，小松鼠拖着好沉重的脚步走了过来。它今天怎么怪怪的？没有像平常一样在树枝之间灵活地跳来跳去。它那条毛茸茸的大尾巴也垂头丧气地拖在地上，而且啊，它那个原本黑黑亮亮的小鼻子，现在变得红彤彤的，就像一颗熟透的小番茄一样。小熊弟弟看到小松鼠，就开心地挥挥手说：“小松鼠，快来快来，菜菜老师煮了好好喝的蔬菜汤耶，我们一起来排队等着喝吧。”小松鼠听了，点点头，慢慢地走到小熊跟小兔的中间坐了下来。可是啊，他觉得自己鼻子里面那种痒痒的感觉好像越来越明显了。哎呀，小松鼠觉得鼻子里好像有一根我们看不见的羽毛正在用力地搔痒它的鼻孔。他忍不住皱起了眉头，眼睛也眯成了一条线，嘴巴慢慢地张开。就是这个感觉，一个超级无敌大的喷嚏，好像快要从他的鼻子里冲出来了。小松鼠忍不住仰起了头，准备好了吗？要来咯。哎呀，就在这个非常紧急的时刻，小松鼠竟然完全忘记要捂住嘴巴和鼻子了。它就这样对着正前方的小熊还有小兔，用力地打了个超级无敌大的喷嚏，哈啾！哇，糟糕了！你看，从小松鼠的鼻子和嘴巴里喷出了一张由好多小水珠组成的隐形地毯。天哪，这张地毯飞得好快好远，直接扑到了小熊弟弟的脸上，而且还有一部分不偏一倚地掉进了小兔妹妹正准备要喝水的杯子里。小熊弟弟吓了好大一跳，他赶快用手摸了摸自己的脸颊，感觉湿湿黏黏的。他好委屈地说：“哎呀，小松鼠，你的口水和鼻涕都飞到我脸上了啦，好冰好黏哦。”旁边的小兔妹妹也吓得往后退了一步，说：“我的杯子里也有耶，这样我不敢喝水了啦。”小松鼠愣住了，他揉了揉自己红彤彤的鼻子，看着朋友们又生气又害怕的样子，心里觉得好慌张哦。
这时候啊，正在旁边搅拌热汤的菜菜怪兽听到了声音，他那对长得像花椰菜一样卷卷的绿色耳朵立刻啵啵地抖了2下，啊哈！这是他的求救雷达响了。菜菜怪兽赶快放下汤勺，走到小松鼠跟小熊他们的身边。他没有大声地骂小松鼠，反而是慢慢地蹲下来，让自己的眼睛可以和大家一样高。菜菜怪兽用非常温柔的声音说：小松鼠还有小熊、小兔，请大家先跟我一起深呼吸，来，吸，呼。小松鼠，我看着你刚才打喷嚏，把那些看不见的小水珠喷到好朋友脸上的时候呀，菜菜的心里突然觉得好紧、好沉重，就像是心脏被一条湿哒哒的毛巾给包住了一样。你看，我的手心现在都冒汗了，因为我真的好担心哦。菜菜怪兽接着解释说：你知道吗？当我们感冒的时候，肚子里那些很调皮捣蛋的病毒小怪兽啊，就会搭着我们打喷嚏喷出来的小水珠，咻的一声飞出来。当我看到这些小怪兽飞到小熊脸上的时候，我好害怕小熊明天也会跟你一样，头重重的，鼻子也变得红彤彤的。如果大家都生病了，那森林里就听不到你们开心的笑声了。想到这里，我就觉得好难过哦。小松鼠听完菜菜怪兽说的话，眼泪啪嗒啪嗒地就掉了下来。他带着哭腔说：菜菜老师，对不起，我不是故意要把病毒小怪兽传给他们的啦，我只是鼻子真的太痒了，来不及找卫生纸。我不想让大家跟我一样生病，我不想当一个传染怪兽。菜菜怪兽看着小松鼠充满愧疚的眼泪，温柔地拿出干净的手帕帮他擦了擦脸，然后他用充满活力的声音说：没关系的，只要我们学会超级英雄的防护魔法，就再也不怕那张隐形地毯乱飞了。来，小松鼠还有各位小英雄们，我们现在一起来学这招超级厉害的肘部遮挡舞吧。菜菜怪兽很有节奏地说：来，听好咯，当你觉得鼻子痒痒的时候，第一步，举起你的一只手臂，让它弯弯的，哇，就像是在披上一件超级帅气的超人披风一样。第二步，快点把你的红鼻子深深地埋进手肘弯弯的那个小山洞里面。第三步，准备，哈啾，把它打在你的小山洞里。小松鼠一边做动作，一边好开心地说：举起披风，躲进小山洞，哈啾！哇，菜菜老师，你看看那些小水珠，通通都被我的衣服挡住了耶，一个都没有飞出去。小熊和小兔看到了，也跟着一起练习，举披风，躲山洞，哈啾！哈哈，大家都开心地笑成了一团。练习完毕之后，小熊也很棒，他自己跑到洗手台，用香喷喷的香皂把脸和手都洗得干干净净的。你看，彩色魔法森林又恢复了和平与欢笑。叮咚，这个时候，菜菜怪兽的蔬菜汤煮好啦。他帮每个人都剩了一大碗热腾腾的玉米蔬菜汤。大家捧着暖乎乎的碗，咕噜咕噜地喝着甜甜的热汤。那个热气啊，刚好都熏在小松鼠的脸上。他觉得哇，鼻子一下子就通了，好舒服哦。小松鼠喝完了汤，很有精神地站起来，大声地跟大家保证：以后啊，我只要想打喷嚏，就一定会召唤我的超人披风，把那些病毒小怪兽通通关在山洞里，好好的保护大家。太棒了！彩色森林的大树下，又充满了大家健康快乐的笑声。好了，我们森林里的故事说完了。不过呢，故事妈妈从这个故事里发现了一些小秘密，想悄悄的只跟我最爱的小英雄说哦，你要仔细听哦。小英雄，你知道吗？其实啊，
当我们打喷嚏的时候，从鼻子里喷出来的气流速度是超级无敌快的哦，简直就像是一辆在高速公路上狂飙的跑车一样耶。所以那些带着感冒病毒的小水珠，咻一下就可以飞到好几公尺那么远的地方耶。所以你想想看，如果我们不用手肘挡住，那些病毒就会像搭着隐形的魔毯一样，飞到别人的脸上、玩具上，然后大家就都可能会生病了呢。亲爱的小宝贝，故事妈妈知道，有时候打喷嚏真的来得好快好快，真的会来不及，对不对？但是，请你要记得，猜猜怪兽教我们的那个超人披风哦。下次你鼻子痒痒的时候，就勇敢地举起你的手臂，哇，那一刻你就是一个保护全家人的超级小英雄咯。你也可以跟爸爸妈妈一起玩这些游戏哦。像是比赛看看谁能把卫生纸吹得最远，或者玩反应游戏，到妈妈喊鼻子痒痒咯，看谁最快做出超人披风的动作。好啦，今天的故事就说到这里咯。你要记得，每一次打喷嚏都是你变身成超级英雄，保护大家的好机会哦。拜拜。